中下刚刚看到的是美伊大战一触即发。是的，今天早上伊朗就告诉了那个美国说，他有以血还血的决心，所以发射了10枚以上的火箭和巡弋飞弹，开始攻击在伊拉克的美军基地。然后伊朗呢，马上宣称说以血还血了，他们杀死了80个美军，200多个人受伤，美国在那边基地的直升机通通被他炸毁了。这是伊朗的一个说法。在伊朗后面呢，整个火力越来越高，他们就跟讲说他会跟美国开战，不惜开战，为了他们的烈士苏雷曼尼一定要开战。所以他们讲了，他们现在还做一个动作呢，接下来因为他们有射程级的巡弋飞弹，射程1300公里，所以他们威胁说杜拜、卡达、以色列都是他们攻击的目标。然后另外呢，其实圣城军呢就在苏雷曼里面呢手伸到了全世界，所以他们还公布了川普的900亿房产的位置，告诉了是说留在美国你那些孤狼，这就是你们的目标。全面开战的状况是非常的强烈的。可是这个时候呢，川普就出来了，川普再发推特说一切都很好，他不认为说现在其实美军没有这么大的伤亡，然后他后面讲了到目前为止非常好，我们拥有世界上最强大、装备最精良的武器，我明天呢会发表声明表达一个更严厉的开战。而这种开战是什么状况呢？前天的时候美国不讲说他们已经锁定了伊朗的52个军事目标吗？那52个军事目标他就证明说我真有这个能力，所以他们又公布了一个照片，52架全世界目前最精良的 F-35 大象走路，军容壮盛，这个就把它摆出来给你看，这个地方我随时立中就可以攻击打你。然后另外呢，又把6架的 B-52 重型的轰炸机进了迪戈卡西亚，迪戈卡西亚就是在美国在印度洋的鹰巢，而前面携带的是钻地炸弹，因为伊朗挖了很多地道，我就把你钻进去都把你给打掉。而过去2次波湾战争、伊拉克战争，美国每次出击的主要的鹰巢就是迪戈卡西亚，这4600公里里面，美国可以随时的过去出击，随时的可以进攻它。然后可是美国不是只是表现说我空袭你而已，美国这次还展现出它会有一个地面占领的一个决心。怎么地面占领决心呢？因为过去的时候美国就是空袭嘛，但是我真的要打你的时候呢，结果呢在北卡那边的军事基地有600个士兵就告诉记者、告诉路透社说，他们都经过长官通知，你们呢？赶快只能打最后一通电话告诉你家人你要出征了。他们总共就是把第82空降旅调到中东去，82空中将领里面有3500个伞兵，代表着随时会有突袭斩首进入伊朗。可在这样一个剑拔弩张的时候，一个更诡异的事情出现了，就是一艘乌克兰的班机737波音737从整个那个科梅里的机场，从伊朗科梅出来之后突然之间坠毁。然后突然之间坠毁之后呢，伊朗说它是机械故障，可是很多人看到是空中一团火球一声爆炸然后就下来了。所以约旦是说这个是被伊朗的防空飞弹给击中，所以现在的整个情势里面，整个中东都卷入了这个开战的一个状况之下。